男人买下120年前的废弃古堡，不惜重金将其翻新改造，成为方圆10里最酷城堡，让人看了只想把他们撵出来自己当堡主。随着小尼清理门前的空间，已经从春天到了冬天。小尼将先前收集的木柴用作生火，毕竟这么冷的天别离火那么远，才能保证工作和生存安全。砍伐掉几棵百年老树后，就留出一条通往古堡的马路。但低温和冰雪让效率直线下降，冻得鼻子通红的小尼打算到春天等天气回暖再继续翻新改造。新的一年，小尼叫上了2个好伙计一起帮忙。由于屋内空空如也，就打算将去年用剩的木头先做成家具，但在此之前，先要清理出古堡内的遍地垃圾。当铲出第一下之后，就发觉这里不简单，地面瓷砖有着非常复古而精致的图案，这应该是100多年前第一任贵族房主留下的。随着一车车的沙石泥土运出，拉上卡车，也挖掘出几块零散的古董瓷砖。小尼打算之后找当地专家鉴定，看看值几个钱。而入门玄关处的地面也逐渐清晰，这种四方连续的花纹在当时欧洲十分流行，深受当地贵族和富豪们的喜爱。一片保存完整的古董地面，真是小尼坐风车转翻了。走进内部更是别有乾坤，有一条通往2楼的楼梯，但显然目前人类已经无法从这里走向2楼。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就将栏杆用电锯切割下，打算之后重新布局。看着中央的2根立柱支撑着整个古堡空空荡荡，超高楼层是目前很多别墅也无法达到的。于是打算首先制作一些家具来填充空间，恰好先前砍伐了不少千年老树，经过简单的切割加工后，通过榫卯结构连接，将其制作成一张纯实木桌子。这要是有谁说不是真木头，小尼就和谁急。在桌子的木墩子上架2片木板，就成了长条板凳。这里将是3、5好友和古堡修复者的围炉吹牛场所。等到清理好内部，就能直接将其搬入古堡。简短休息后，就开始了对地面的清洗。上百年的尘土已经与地面瓷砖进行了深度合作，如果不是现代超高压水枪的介入，相信这些瓷砖将永远和灰尘亲密下去。而经过反复冲洗后，瓷砖甚至干净到可以当做镜子。顺手再给2根立柱也来点刺激，立马黑柱变白柱。家门口的台阶也不能放过，这超高压水枪可算是所到之处寸草不生，整个古堡都干净了不少。正要出来休息时，发现2个小男孩来这里玩耍。正当小尼迷惑之时，3人已经约定古堡修复成功之时，将一同参观这座神秘古堡。